呀，我又失眠了，有没有小姐姐能哄我睡觉啊？小哥哥，我把我的玩具熊给你，闭上眼睛，摸摸头，我给你讲童话故事好不好？很晚了，小宝贝，该睡觉了，来，到床上来，快点，我要看着你睡觉。什么？你想让我抱你啊？那你过来啊，让我抱抱你。想让我哄睡，你可能还不够了解我，我怕是哄到你不要不要的。这 PP 幼儿上的小姐姐也太撩了吧！这个夜晚爱睡不睡。PP 月玩，小哥哥小姐姐等你组 CP。